599块，。哇，你买戴森啊？不是戴森来的，这个很好，还可以过滤空气，二合一。等下你帮我拍一个开箱啊，过去那边拍。然后我要跟人家讲我用多少钱买的。嗨，我是耿，今天来开箱啊！我在 Shopee 上面找到一个很好用的东西，就是无叶风扇，就是中间是空心的，然后没有叶子的，这一台2000块不到，它叫做 T-Gen 二合一，它是风扇，它又是空气净化器，算是我在 Shopee 里面找到目前市场上面性价比很不错的一台啊。这样它多少钱呢？599块就买到了。其实，在 Shopee 上面呢，有很多无叶风扇的，为什么我选了它呢？最主要原因就是因为，是因为它的价格真的是很美啦，因为外面的普通只是一个空气净化器啊，都已经599了，这个还要有风扇的嘞，这个二合一我看到哦，我直接下单 check out 那种。你们害怕受的伤害，让我来受吧。第二个原因就是 T-Gen 这个品牌，我之前是有用过他们的烤串机跟蒸汽烤箱，我是有拍 video 啊，如果你们记得的话，如果不记得你们就找回来看啊哈。反正呢，就是我用了整个体验感受，我觉得是很快熟，然后又没有油烟，然后它的蒸汽烤箱也是很好用的，我就觉得哎，他们的 brand 的东西蛮不错，所以我就 try 买别的产品。 OK， 开箱，很高嘞，出来，玩个力，放啊。这个小帽哎，你看我头，差不多果瓶高帽哎，我坐住哎，挺 cute 哦，可以这样子哎，这可以熬了嘛？不知道啊，可是断了哎。你赔599给我，你给我跟你讲，我没有想到是这样轻哎，一个手指哦，这样小个人的嘛。那箱也开好了，我们来讲一下无叶风扇这个东西，它的鼻祖就是戴森啊，它戴起来的黑科技的嘛，戴森家的就是很好吹啊，很厉害啊，大风啊，当然也是很贵啊。如果你是想要买一台无叶风扇的，我觉得可以先入一个便宜一点的，不用买这样贵的先。如果真的是 OK 哦，你就可以介绍朋友这样子哦。 OK， 现在来讲一下外形还有整个是到底怎样运作的。这一台呢叫做 T-Gen AP09， 整体属于极简风，高度差不多60cm， 宽度23cm， 就用了这个全白色设计，我觉得像买菜篮，就是哎买菜了行了 go 这样子。那我觉得还是像一个戴耳机的机器人一样哎，像没像。那不要看它小小，但是功能全部都有啊。机身上面呢有一个圆形的 LED screen， 它是采用 touch screen 的方式开机和关机的，而且也可以显示模式啊、选择功能啊和风力等等。是不是很好奇哪里出风嘞？这个很像把手的这个嘞，你看那个细缝啊，就是出风口送风的地方咯。这样子一洞洞的呢，就是进风的位置啦。啊，有个东西一定要给你们看，这个盖子哦，打开之后就是 HEPA 过滤器啦。因为 AP09 它不只是一个风扇嘛，它也有这空气净化的能力。这个 HEPA 过滤网呢，可以有效的阻隔灰尘啊、毛屑啊、二手烟等等家中里面比较常见的污染物。接下来我们直接来实测加试用，现在我们先 test 这个 HEPA 滤网到底是不是真的 work 的。我在这个进风口这边放面粉，然后等下我开风看它出来有没有带一点粉粉的，所以如果有的话代表它没有过滤到，如果没有的话代表它有。开电开电，一二三，哇够多嘛，啊或者给它试一下，我再看有没有面粉飞出来，直接被我摧残到这样，没有哎，什么鬼粉都没有出来哎，因为这边照理来讲哎，这边出来还会带着出来的，如果没有 HEPA 滤网的话 ，OK 哦，就是证明 OK 了哦，真的有在做工哎，这个过滤什么味道都没有，很清新。看一下这个 HEPA 滤网，它真的是有进去的，里面是干净的。粉这样粗的东西拦我唔到嘅，我拿什么出来细菌？这个 T-Gen 电风扇还是有送这个 remote control 的，然后我们在 remote control 就可以控制它的各种的操作了哈。首先呢，第一个就是它有9种等级的风力，我可以直接在这边按，也可以用 remote control 按加减。9是最大的，现在是最大风啊，听到吗？最小声是这样。哎，这个就是一度风的样子，完全没有声音。没声的，然后它也是可以左右摆动啊，这个把灯一按，嘟，它就可以90度摆动，
它转去右边45度，然后再转回来左边45度这样子。整个其实整个东西都可以动啊，然后它还可以前后调节，就是你看今天我要它吹着我的时候哦，我就可以吹更多，我就可以 adjust 那个风是向着我的，准准向着我。如果你要吹歪一点，你就可以往后倒。哎，另外一个 button 哦，这个是直接开到最大风的那个模式啊，没有了，这个是午夜没有小时候玩的呢啊啊，没有的，但是很大风，你看我的吧。这个就是 UV 除菌功能，它开了之后它会出现一个 U 的字，那这个功能开了之后就可以杀掉我们空气里面的一些细菌啊，还有这样螨虫，尤其是老人家或者是呼吸管道有敏感的人是特别好的啦。这个功能最后一个 button 呢，这个就是 timer 啦，很明显最高8个钟，所以你睡觉的时候睡8个小时嘛，你就可以开这8个小时，醒来就自动关。那最后空气净化模式怎样开呢？其实不用开了，你一开机就已经是了，它二合一的吗？你要开的话，你一开它就已经开始进化了。搞错了，哎，大致上就是这样子啊，我已经讲完了。其实我想讲，不要看它599这样子，基本上全部功能它都已经有完了，就是样子它有，空气净化它有，风扇，然后还有就是一些杀菌除螨的功能 ，Dimer 全部都有，我觉得已经是很值得这个价钱了啦。这个 remote control 可以粘的嘛？戴森的可以粘的，它可以放在这边吗？放在这边。OK。我觉得这个是平时是给它放电筒的。哎，好像也是可以哦。然后这边我要跟你们科普一下，不知道有没有人想要知道，我自己是想要知道啦，就是哦，普通风扇跟无叶风扇的差别到底在哪里呢？哎，普通风扇呢，就是你开电了之后，电带动去电极，然后电极带动那个叶片去旋转，然后你就有风了啦。这样无叶风扇呢，其实它真正哦，不是真的是没有叶子的，它的叶子只是放了去底部那边，然后它就好像那个飞机涡轮 engine 那个原理，这样子转转转转转，每秒33升的速度，然后把那空气从底部吸入。增压，然后推上这个圆环这边，还没有结束啊。然后你会看到这边上面有一点点风的嘛，它就从这种细细的风里面把风吹出来，就是这样啊。但其实这个是简单讲法了，真正哦，人家是有 formula 去计算出来，好像是有什么派等于什么 tangent， 再去什么什么东西算出来的，不用紧啊，反正我又不是科学家。咁如果冇过，绝对唔会着。反正呢，无叶风扇的制作过程呢，其实是很复杂的，出来的风呢，比传统风扇也是更加平稳，更加不吃电，更容易洗，最重要就是哦，小朋友摸到也不怕，因为它没有那个叶子，就不会割到手，就更安全哦。唯一的缺点就是价格太贵，因为人家研发都是很辛苦的嘛。但是哦，毕竟真的造福了很多舍不得买戴森的人，就像我。啊，不是，就像你。而且我觉得无叶风扇比起普通的那种风扇哦，外观是好看一点的，就好像电动车跟普通油车这样子。电动车就是可以做到比较黑科技的样子，然后它比较 fancy 的外观。无叶风扇的原理我觉得是一样的啦，所以你放在 office 的角落啊，或者家里面客厅的一些小地方，我觉得就很好看了。难道来到了2023年，你买了一个新家，你还在用着那种普通的那最近这一台无叶空气净化风扇呢，它的原价是1699，但是最近 T 金有做 promotion， 所以在 Shopee 才会卖599块吧。我觉得想要的姐妹们可以冲了、啊。这么我讲姐妹，男生不能买的呗？姐妹冲，然后姐妹再叫你的男朋友冲。OK， 姐妹到这边结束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可以吗？应该全程这样子来开箱。我这样子拍 passport 照哦。不要动眉毛，你怎么说？这样子我要讲讲话，姐妹们冲。